大家平安。3月6号，我们的在教会组，我们要来读马可福音6章30节到44节。主题就是五饼二鱼的神迹。我们先来看金句6章34节。耶稣一登岸，看见这一大群人，动了恻隐的心，因为他们好像没有牧人的羊群。他开始教导他们许多事。经文就提到满足人需要的基督。经文运用我们来看，当耶稣的门徒从他们的宣教旅程回去后，就是耶稣公开传道的第3阶段，从6章的30节开始。因为群众的要求让人精疲力尽，所以耶稣就试着他要带门徒到旷野的地方，好好的稍微休息放松时间。但是我们看到他们想利用船只来远离群众的计划也宣告失败，因为群众呢他追随他们，甚至他们还比这门徒还有耶稣先赶到那个旷野的地方。群众追随耶稣，我们在想说为的是什么？答案不难理解。那如果你详读福音书，当然明白群众追寻耶稣是因为他们本身有一些的需要，比如说他们有各样的疾病，他们可能当中有被鬼附的他们生活困苦，所以他们期望耶稣来满足他们的需要，那解决他们生活当中的一些难题。所以呢，他们从各城各乡就带着这些需要和期待，跑到耶稣的面前。这些的群众，他们必定会因为耶稣的回应感到讶异。他出来看见他们，怜悯他们，只是并没有照他们心中的需要来为他们医病赶鬼，反倒耶稣就开口来教导他们，教训他们。那耶稣没有医治群众，反而开口教训他们。虽然他们需要有待被满足，创伤呢需要被抚平、被触摸、被医治，但是在此之前，人还是得接受和学习这样的许多的真理跟教训。如果单单以面包来满足人的需要并不足够。五饼二鱼是少数4本福音书都有记载的事件。除了历史的根据，更因为它其中的丰盛信仰含义。耶稣为这些群众的需要，他提供了解决，就是食物。与其说群众的需要得着满足，不如说呢，群众他们获得了牧养。30到34节里面描写了这些群众好像没有羊的牧人，如同这个羊没有牧人一样。随后呢，耶稣安排他们一排一排的坐在青草地上，开始来摆设宴席。无疑好像是跟诗篇的23篇耶稣就是那使羊躺卧在青草地到安歇的溪水旁，在幽谷栈道当中同行的牧者。我们来看五饼二鱼的神迹，要告诉我们，耶稣是预备宴席的主人。随后呢，这一些的行动却让门徒参与在其中。当他擘开饼，然后传递这些饼给门徒，门徒再传给这些的群众，摆在他们的面前。门徒我们看一直参与这从耶稣那得到的饼，开始分给这些群众。我们看到几千人的这个群众，这取饼分饼应该是一个过程。但是理论上呢，门徒应该比任何人更了解其中的意义，甚至他们经历这个宴席
就是在彰显上帝国的神迹。然而，他们的参与并不保证他们能够了解其中的意义。那你呢？你能够了解吗？我们来默想，你从这个神迹当中，你认识到耶稣他是谁？他是怎样的一位神呢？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耶稣，谢谢你，你是使无变有的神。我们看到你看见这些困苦流离，如同羊没有牧人，你就怜悯他们，赐给我们有这样怜悯的心肠，也帮助我们能够让这些群众，我们所牧养的人，能够满足他们生命当中最深的需要。愿你来赐福我们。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名求，阿们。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，你天天都经历到他的平安喜乐。